Hello 七月是企鹅。Hello 亚马逊孙逊蔡蔡亚马逊逊。Hello， 今天不一样的娃娃，今天是我自己的娃娃，平常是抱姐姐的。Hello 双鱼，谢谢九蛋的心之怪，谢谢。大家有注意到我哪里不一样吗？有吗？有注意到吗 ？Hello 一 ，Hello 西西，西西今天很准时哦。Hello Akira，Hello 轩轩 ，Hello 塔瓦哥 ，Hello 汉汉 ，Hello 西欧库玛。爸爸怎么还没来？爸爸竟然把那个桌布换成只有 Mina， 真的很过分呢。西欧库玛，你再帮爸爸修一张啦。你再帮爸爸修一张。Hello 北极星，刘海不一样吗 ？No， 不是刘海，不是刘海。娃娃不一样，娃娃不一样，没错了。Hello 红茶鸡，什么连我也问哪里不一样？还有谁问哪里不一样？大家都在问这个问题。Hello 塔瓦哥 ，Hello 艾文 ，Hello 天天，看不出来吗？有点明显哎。哪里不一样？很明显吧，超明显的。没有。Hello 丽 ，Hello 切东 ，Hello 静涵 ，Hello 何恩，没有发现有同感。谢谢切是切恩，可是我觉得差蛮多的。要开始可怕游戏没有啦？哎，爸爸竟然知道是剪头发。爸爸这是一个细心的孩子，很，我剪很多耶，我不小心剪太多了，而且我觉得这个长度都会乱翘，我刚刚已经烫过，但它还是会乱翘。啊，按到了，对不起，我没有要业配卫生纸，我只是想擦一下桌子而已。年纪不一样，我今天看起来比较年轻还是比较老吗？为什么年纪不一样？下次要摔兔子，兔子不会，兔子是我的宝贝，我不会摔它。兔子是我的宝贝。Hello 潘江，直播主雪莉梅呢？雪莉梅今天要去别台直播咯，雪莉梅今天不在这，头发打薄，剪头发然后有打薄，发尾。头发短了，对啊，头发短了，真的，我本来没有要剪那么短，结果剪太短了，没关系，很快就长出来了。脸不是，穆婷不是，这次受害者换 Stan， 没有，我会对他很好的，他是我的宝贝。其实我平常不抱他，是因为他的耳朵会挡到我的脸，可是今天还是要抱一个东西，所以我就只好抱他了。剪头发了，谢谢你又骂脏话了。剪头发就剪头发，为什么要骂脏话嘞 ？Hello 潘讲晚安，头发变短了，对。哦，对啊，爸爸，你竟然把你的桌布，换成 Mina 呢？啊，你拜托西欧库玛修我那一张大头照，然后结果你后来又换成 Mina， 是哪招啊？哦，所以我刚跟西欧库玛说再帮你修一张那个，修一张有彩节的，不是说要留在零一台吗？没有 ，Akira 爱我。Hello 艾拉 ，Hello 张徐秋，上次有说隔天要剪，哦，对耶，那我干嘛给你们提示啊？真是的，如果我不说要剪的话，你们还会发现我有剪吗？是要我吗？我没看到，不算数。我刚刚又讲了一次哦。谢谢 Akira 的真情告白，谢谢 Akira， 谢谢。Hello 一凯 ，Hello 黄鱼 ，Hello 玉成。
最后，哦，我有说我要去剪头发，但是我以为你们会忘记，以为这里是阿潘台，又有一个问看得出来我剪头发，阿潘有问哦，是哦，业配卫生纸，我没有业配卫生纸，我只是不小心那个背景是我的名字，不是，我挡住了，不是我的名字，是姐姐的。Hello， 何恩，何恩，你怎么变这个账号了？今天开到九点，怎么样？我开这个时间，你们有没有比较可以看？有没有比较方便？剪多点好啊，不然吹头发很久。嗯，真的还蛮久的，但是我觉得我还是比较喜欢再长一点点。Hello， 余威，是真的余威吗？对，是真的余威。Hello， 余威。Hello， 普罗贡。Hello， 陈正宏。这发尾怎么那么开？我也很努力在控制它，哎，很难呢。又在可能又在伟大航道了吧？什么？刚做了什么事？还有熊妹，熊妹打电话。熊不是我的宝贝，他在做什么？不是，因为熊熊是姐姐的，不是啦，不是。因为熊熊的颜色比较像沙包，没有啦，被盗，没事的，被盗。因为熊熊比较圆润，你们注意看史黛拉的那个身材，你们等一下再去姐姐的台看雪莉美的身材，就会知道那个差距了。雪莉梅是不小心吃太多了，可是史黛拉的身形依旧纤细，四肢纤细。你们可以截图，等一下叫姐姐给你们截图雪莉梅，你们看那个身形的差距。她四肢纤细哦，然后那个身体很小，你们等一下去看雪莉梅。已经开始想睡 ，Abby Fly， 为什么？我叫你起床，叫你起床 ，Abby Fly。不是抱雪莉梅，不是。海贼王动漫终于进入和之国篇了，我还没有看呢、欸。可以抱北极熊啊，北极熊是姐姐的，而且北极熊的尾巴坏掉了，北极熊的尾巴掉了。这个娃娃可以打、哦，没关系，不行，这个娃娃不能打哦。我没有暴怒，今天换抱北娃娃，对，有适合当桌布的我就会放。上次不就说我们已经约定好，上次你要放我上次那一张，然后结果你就又换成 Lina 了，断如。谢谢安娜姐姐的大佬喝茶 ，Hello 安娜姐姐 ，Hello 志源 ，Hello 本丸梅子，荔枝还没开台就接每日任务了吗？好想睡啊、哦。真的、哦、多多绿 ，Hello 国旭，但是栗子等等要看，对呀、啊，没办法、啊，就是我们这个沟通上有一点障碍，所以就不小心撞到时间了，你们忍耐一下吧。好像礼拜几也是有撞到的，礼拜四吧，礼拜四撞了半个小时吗？我不太清楚，好像是，因为这样才能跟林一涵一起看，开这个时间站。好，那我以后就开这个时间喽，大概就是这个时间，就是七点到九点的这个时段，就下班时间，这时间刚好下班吃完饭，太棒了！我没有把栗子的位置抢走啊，好了，有了。可是你跟姐姐只岔开半小时啊，没办法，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不小心撞到。哦，艾文记错六点了。哦，你今天休假，九蛋，平常辛苦了。Hello 宇豪 ，Hello 安娜姐姐，真的选不出来嘞。好，那我给你一个提议好不好？你可以。一个礼拜放 Mina， 一个礼拜放我啊，这样子，这
不然你也可以一年放我，然后再一年放 Mina， 这样子很可以的。兔兔的耳朵跟涵涵的头高度差不多，所以我就说他的脸很小吧，还是要这样。放在这里可以衬托我的脸小，那就放这好了。谢谢志宏的枫叶，今天不一样，还有上不像上次那么哦。对，我要跟你们讲哦，就我后来去看医生啊，他跟我说 ，Hello 毛怪船长，今天看我半身，哎，星星你不可以走哦，星星你不可以走哦。就是我去看医生，然后他跟我说我是那个上下左右都要长智齿的，上面的智齿已经长出来了，所以才会咬到下面的智齿。下面的智齿好可怜。然后他说，先那个开那个消炎跟维生素，是维生素吗？应该是维生素，消炎跟维生素给我吃。然后我如果先吃，把药吃完之后，还是会痛的话，就拔牙齿。可是如果我拔了下面的话，也要拔上面的，但是。对，我拔下面也要拔上面，因为如果只拔下面的话，好像是说上面的牙齿会一直往下吧，因为下面没有支撑，就一直往下。谢谢 Eddy 的星之冠，谢谢 Eddy。应该讲错了，讲错什么 ？Hello 杨杰姐姐 ，Hello 木植，我去领星之冠不敢，抗生素。我刚说什么？我刚刚是不是说维生素？维生素，对不起，抗生素，尴尬了，是抗生素啦。西西不能走，对，西西不能走，拔了还没拔了，我现在就不会这样子，拔了我现在这样。哎，谢谢柔君的，刚刚那是什么礼物？谢谢柔君的礼物，拔了我可能就这样，我今天可能就这样。可能就这样直播，就这边整个肿起来，这样拿手会很酸，是还蛮酸的。史黛拉长不高，就用耳朵来让自己漂亮。哎，真的，如果史黛拉没有耳朵的话，你们看她的身长只有这样。哎，然后我记得雪莉梅好像这样子吧，高她一点点，然后她全部都用耳朵来长。哎，那我也是不是应该要长一下耳朵，然后就变高一点？一年也太久，感觉我跟着才不会。如果一年放涵涵的话，你先放涵涵的话就不会了。涵涵不打娃都用摔的。萱，你要待在这。萱，不行走。九点很容易跟仓鼠撞死。那你，爸爸，你必须要做出选择。你们只有今天撞，是吗？打错油比较好。啊，对，牙齿有比金额好一点了吗？有比金额好一点是什么？我会撑下去，晚上还有妈妈才要看。谢谢潘奖的学习装置，是因为我刚刚讲成维生素，所以要送我学习装置，因为我太笨是吗？原来我是姐姐，不是，是因为。只有姐姐有那个北极熊，可是北极熊是我的，我还有熊皮，只是北极熊那只娃娃是她的。娃娃不能打的，除非涵涵是蜡笔小新里头的妮妮。啊，不行，等一下，我今天必须要善待她，她是我的宝贝，她是我的宝贝。谢谢柔君的 love you。我母亲节收到好多涵涵的信，怎么办？第一个，你全部都收藏起来，这代表我们很有缘分，必须加推。第二个，你可以把涵涵宣传出去，你跟大家推销说，你跟大家推销说这个是涵涵的生血，这个请多加推，这样子，这样我就会非常的爱你咯。第一次开播被扒皮到现在。雪莉梅是姐姐的，所以可以拿下。不是，我才不是这样子说的嘞。可能我没更新，耳朵没有戴头顶，耳朵，
兔耳朵是长得这样吗？兔耳朵再高下去会吓跑更多人。巨型萝莉，好，那我是不是应该要再矮一点？谢谢韩粉的守护玫瑰，谢谢志宏吗？阿贵有跟你说他健胖，我有看到啊，所以我就没有喊他来了。大家都说我是韩神，他就给我很多你的声血。哦，是他们给你的，那太棒啦！国旭是不是应该要加推呢？白丸真的要多休息。我真的有想过，他说我四颗智齿都要长出来，就是他说这边也快要长出来，但是我还没有看到，就是像这边一样牙齿已经露出来一半，这边还没有看到牙齿。可是医生已经说快点，不是，医生说快要长出来了，所以那个。我那时候我就跟我那个我妈妈开玩笑说，还是我要拔一次拔四颗，虽然好像真的有拔，我说我要一次拔四颗，她要全麻，叫她帮我麻三天，直接麻到那个智齿好了之后，她就说你一次拔四颗智齿会失血过多，而且你要连续麻醉三天，你要睡在那个诊所里面，这样谁要照顾你？很扯，拔牙齿后也很难说话。可是其实我觉得我的智齿应该是算比较好搞定的，因为我的智齿就是长得很正常，不是比如说有些人长那种水平还是什么的，我智齿是长得正常。剪刀石头布，哎，等一下，刚写谢谢玉峰的星之怪，刚刚写说圈圈送了剪刀，然后我还出布，那我出石头好不好？我们会自己改词，维生素，对不起啦，讲错了。阿杰杰，穆婷最近才拔完智齿哦，真的假的？真的假的？真的假的？会痛吗？穆婷，你有打麻醉吗？不对，这不打麻醉会死吧？那个智齿的牙根不是很长吗？是吗？有多长啊？可是我看好像很长耶，整颗智齿看起来很长。赶快丢一个其他的丢粒子。嘿，本来拔一颗之后就等于要全拔了。对啊，听到维生素掉下是抗生素，讲错了嘛？对啊，大家不能走了。Hello， 安娜姐姐，你刚刚去哪里？你还没有讲话，你就丢礼物就走了耶。Hello， Banana 姐姐。韩韩兔耳朵好恐怖，什么？哪会？不要错。刚好各一张不多不少，这就是缘分。哇、哦！可是潘奖本来就有推吧，潘奖也推吧。他讲绝对不是只有推小迪的吧？不是木子哦，你也是韩寒是吗？可是我现在要跟谁推销马猴子吗？不是啦，你可以跟你可以到网络上，到社团上面，然后跟大家分享说韩寒的声血是很棒的，大家以后有机会可以指定，或是想要这次的那个。那叫什么？霸道风，总裁风的话，就要那个想办法交换啦。Hello 阿龟 ，Hello 阿贵，韩寒生锈，我这次只有指定款，其他没开到。韩寒的柔君你可以换呐、啊，你可以换。隐形的勾勾，谢谢 Jack 的守护玫瑰。今天感觉很迷的连方，因为我想要看就是新的留言，但是我又觉得上面的没看到，所以就随便念了。把韩寒的都拿出来，不行啦，是可以把别人的换成韩寒的跟栗子的，不可以把韩寒的换成栗子的，好吗？谢谢爸爸的枫叶，有指定只是都抽不起，谢谢 AD 有指定，没关系，抽不起可以换的。总是可以换的嘛，对吧？姐姐八点直播，哦，对对对，他晚我半个小时。韩寒的车来，哎，什么？
是警车来了，警车要把你们载走了，一直开了就要跟孩子说再见。好了，那 AD 还是要回来找我好不好？还是要回来找我。啊，智齿有那么夸张，我都没什么感觉，可是我会害怕，超怕的。谢谢潘长的心之怪，谢谢我闹很凶。我的智齿是因为蛀得很严重才需要拔。好像对，就是如果智齿没怎样的话就不用拔，但是就是因为我现在会痛，不过幸好没有蛀牙。喝水，今天没有水，果然是很寒。我的智齿被牙医称赞长得很正，长得很正是就是长的位置很正嘛，那我觉得我应该也长得很正吧，因为牙医说很好。好了，他没有说很好，我该上车了。人家也要关门的好吗？不是啊，因为我就很怕，不是说智齿拔完然后麻醉过了之后就是开始很痛很痛很痛。哎，但是我来了，谢谢阿贵。我现在要把生血摆在办公桌上，每两个礼拜换，只是摆我的生血吗？我要先说我礼拜四不太能看。为什么爸爸你礼拜四是上晚班是吗？强制加推，我才没有嘞，刚刚忙完了。谢阿贵，别谢阿贵了，谢谢阿贵。Hello 玉峰，还会不会拔完就全部休养？可能会哦。如果我一次连拔四，因为我觉得如果我真的要拔智齿的话，就是我拔完这一颗之后，有一段时间可能不会直播。然后如果我拔完这一颗，医生又说要接着拔这一颗的话，我有一段时间不会直播，所以等于我有很久不会直播。然后再等到这边的长出来之后，可能也是要拔两次，就是一个无限轮回。我为啥长智齿，别人都没有长？唉，还是你的智齿有歪吗？我的智齿长得很正啊，只是它挤到牙肉而已。妈，三天会一直流口水，真的假的？为什么？可是睡觉的时候也不会流口水啊。谢谢萱萱的剪刀跟玉峰的心之怪，睡三天吧，这什么天真的想法？因为我就真的很害怕那个拔智齿，就是从小到现在我到大我都是很讨厌看牙医的。小迪这次也只有指定真的飞到爆。笑死，麻醉三天，因为我怎么说呢，你们都拔了智齿了吗？还是我上次直播的时候问过，就觉得拔智齿真的很可怕，而且我为什么要这么早就经历拔智齿这种事，感觉就是会痛到爆炸的那种。嘿，晚上好。 Hello 志伟，好像的智齿和本人长得一样正，那可能是长这样的翻过来的。该上车了，什么憨憨？不是憨憨，好不好？你脑洞依旧大开，不是啊，就真的很可怕呢，我真的觉得很可怕。哎，不对，我麻醉麻三天应该会死掉吧？我都没有吃饭呢，只是都抽不起。去拿水啊，不然你要到下播都不喝水。好，我等一下。我不上警车，可是爸爸就是要上警车啊。谢谢潘奖的心之冠，韩寒母亲节生前风格很酷炫，是不是？是不是？是不是很酷？可以，这是偶尔的这种帅气风的韩寒，是不是应该要换一下生前？如果没有指定到的话，是不是？只要看到你进来，看头贴怎么说？哎，喜多哭嘛。还看过恶魔是屁孩大道苍蝇王，什么屁孩大道？不要，其他我都可以接受，你可以改成天使大道吗？有打麻醉之后肿痛了好几天，我记得你有看我线动，我不记得我有看过你拔智齿哎。把荔枝换成韩的就可以，不行啦，不行。阿贵，你最好给我三张都凑齐，还要凑到纸笔哦。哦，你就是神推，神推一家。推想开，好像生前那套特别还好看呢、啊。谢谢，
那要多多收集几张哦，就是，什么？一个不嫌多，两个恰恰好，三个什么啊？忘记了。那个一张不嫌多，两个还不够，三张恰恰好，就大概凑齐三张。谢谢爸爸的枫叶，姐姐。哦，对不起，我看到上面，突然时间帮阿贵摸完，没办法，阿贵就是这样子啊，还要纸笔，因为不知道为什么阿贵就是跟一家特别有缘吼，恶魔式的天使大道有好不好？就是在恶魔式的一个光芒，就是唯一一道清流，没事。屁孩万岁！什么屁孩万岁啊？我就不是屁孩妹，你们去找瑞婷啦。嗨，恶魔妹妹 ，Hello， 阿华。海涵这次的升学证风格跟姐姐完全不一样，姐姐是那个小家碧玉的感觉，我是地方老大的感觉，就是很派的感觉啊。天使不是那个道啦，阿贵哦。什么不演？我送给有推的人，我没推。什么？阿贵，你说你没推吗？你都神推我了。韩寒之笔是写什么？这是秘密哦，快去收集吧。我把他们藏在伟大航道的路上，快去。他是说什么？我把所有的东西都放在那，然后嘞。我把所有东西都放在那，快去寻找吧。就这样，大家踏上了寻找海涵的纸笔的伟大航道上。嗯，应该是这样吧，忘记了。为什么我要上集是因为太早？对，没错，爸爸，你换我的照片就不用上警车了。变神推。我也很讨厌看牙医，每次洗牙都以为我会被溺死。我不是以为我会被溺死，我觉得他洗牙就那个声音很像拿着电锯要锯你的牙齿一样，真的很可怕、欸。那个声音很可怕。拔智齿没什么，紫原丽奶和玉米林前辈之前也拔，是一次拔四颗。我只知道那个紫原丽奶前辈一次拔了四颗，但是我不知道玉米林前辈有没有。可以多发点 IG， 像我的桌布也都是 Mina IG 的图。好嘞，那我平常要多多出去玩嘞。好啦，我多多出去玩。可是我如果一直出去玩，我的钱会花得很快，那是我的零用钱嘞。不行啊，我会花很快，太夸饰了。拿电锯就真的很可怕，那个声音咦，然后又有一点就是。他在洗那个牙龈那边就有一点痛痛的感觉，就很像他要拿电锯然后锯掉牙齿的感觉，我会害怕好不好？这反正我觉得牙医就是一个很可怕的东西，很可怕的人，看牙医我很可怕，是在养小孩，还在等七月升学，这次要指定雨林。那你上次指定谁啊？不是 Jack， 你上次指定谁？不要把鼓励生育口号拿来用，不是啊，对啊，三个凑一套刚刚好。那个海海升学这边收一套1000加纸币3000，是阿贵要卖出去还是阿贵要买？哦，是阿贵要买吗？太感动了，阿贵竟然没有只收集一家的了，好感动哦，清流。那我带来一个海海很有缘吧，那个签名周边。我给抽到，爸爸有拿出来表框吗？你有看到上面写什么吗？有看到吗？米娜的爸爸，你有看到吗？1000浪花吗？瑞婷问号，海涵又开始干花，我没有好不好？阿贵哭哭，地方屁孩王不是，我不是屁孩做球，我就说我不是屁孩啦，我说我不是屁孩，可以去找瑞婷这样子。
我也没有明指着说月婷是屁孩，我只是说我不是屁孩，我说我不是，然后我推荐你们可以去找月婷这样子。我绝对没有推卸给月婷，我很认真的注意鞋子一样，因为鞋子是妈咪以前穿的，可是其实我跟姐姐的脚都已经大，比那个鞋子大，但是还是塞得进去耶。那双是24.5，但是我跟姐姐都是25.5，所以就勉强塞进去了，然后拍个照就脱下来了。可是鞋子还不错看吧？妈咪以前的眼光还不差吧？姐姐有点居家性感风格哦，这是妈咪以前最爱的一套衣服，因为就是妈咪那时候也推荐我穿那一件，但是我就觉得说，我穿那一件会不会就是很黑？然后穿不出那种感觉，而且我身上没肉，就撑不起来。然后妈咪就说：“啊，好吧，那还是给你姐穿吧。”结果我又再一次的因为肤色被攻击，因为妈咪也是很白的，所以妈咪穿那一件也很好看。可是姐姐就也是很白，啊，我就很黑美，讨厌，小家碧玉，平常就很怕，所以无畏很，没有，我很温柔的。那句没推不是阿贵说的，是我说。我知道啊，国训你一直都说你没推啊，啊你就神推一直那个，来不及了，不知道在哪位大大那。啊？什么？是说纸笔吗？心流还老大嘞，他自动无视。你开始讲什么奇怪的话？我没有啊，干话屁孩仙姑奶。哎，不行，谢谢你不能走，谢谢。嗨，而且是安娜姐姐的 kiss 啾啾 ，banana 姐姐你好 ，banana 姐姐还在吗？我是屁孩，换你的照片更要上警车，才不会嘞！你就换我的照片，我会保护你，不让你被警察抓走的。讲这句话的人挂了，你知道吗？什么挂了？真的不知道谁拿到海涵纸，所以阿贵已经收到了是吗？谢谢谢谢夜风明月的心之挂，谢谢。这边收海涵生写一套的纸笔，更加价格好谈。谢谢阿贵，请那个叫什么？请那个收到海涵纸笔 and 海涵生写洽询阿贵好吗？所以阿贵，你开箱生写真了吗？可以跟 Mina 又去看航海王， Mina 也喜欢航海王吗？可以去捷运站玩啊。嗯，为什么去捷运站玩？那要等我回台湾才知道。哦，阿贵要回台湾了吼，所以你这次不是寄到日本了？谢谢夜风明月的好多海哦，谢谢夜风明月，谢谢。时间差不多。先去跟立成打个招呼嘛，好的，拜拜九蛋，拔智齿打卡。所以爱我也是拔了智齿嘛，那你有拔四颗吗？很可怕哎、欸！韩寒再不发美照，我的桌布要换成问姐。哈，为什么？所以 Jack 现在的桌布是我吗？好了，我多发一点美照，我多发一点好不好？普通的自拍也很好，不一定要特地去到哪里拍。可是我自己这样看来，就是别人的 IG 都有点多彩多姿，什么多彩多姿，多彩多姿，然后就是有各式各样不同的风景。可是我一直以来，你们看我的 IG 都是自拍照，哎，这样不会觉得我很自恋？就是我知道自拍可以拍，因为我很少出门，就是学生嘛，学生都是上课。然后平常上课也不会化妆，就不能随手拍这样子。对，然后就是不很少出门、啊、然后就都是自拍啊，感觉很像我很自恋一样。别人搞不好点进我的 IG 说：“哎呀，他怎么那么自恋，全部都是发自拍照啊？”谢谢啊 ，Hello 北极星，栗子应该日常迟到。台湾老婆那张吗？明明韩寒跟瑞婷同年次，还说他是小屁孩，害我以为瑞婷是 TTP 最年轻，不是，最小的是那个晨晨。星期六有去看航海王的展览，怎么样？怎么样？觉得怎么样？我端午节指定雨林跟晨晨，啊，你怎么没有指定我嘞 ，Jack？ 怎么没有？
他会有人叫我吗？有啊 ，Eddie， 我刚叫你，你还好？其实我没有叫，还是我有叫，忘记。天哪，我的脑袋，西西是不是跑了？还一股清流。涵涵有打算要去看《航海王》的展览吗？我觉得可以去去看的、欸。可是我在想，我要揪谁？是不是对我有什么误会？我们明哥有收啊？收什么？生写真吗？我对你没有误会啊，我只是怕你都收那个一家的。Hello， 乔乔，晚上好。你是屁孩中的屁孩，我才不是，我不是，是瑞铁。除了一家，还有零一阿潘之类的。所以阿贵，你是说你收了这么多人的生写真吗？你是这样子说的吗？哇哦，阿贵吼。先去等栗子了，好，拜拜。好的 ，Eddie， 拜拜。我的牙齿就是被锯掉再拔的，因为长成水平。好像还蛮多人的智齿都会长成水平的，可是不知道为什么。你们的脚那么大？对啊，我们脚超大的，我们就觉得很奇怪啊。我们两个跟小迪的脚都是很大的，然后就是我们跟小迪都差不多高，可是阿北山明明就比我们高。可是他的脚是好像23吧，他的脚是23耶，哎，好好哦。不是啊，通常不是长很高的脚才会很大吗？可是为什么我们又没有长到170几，然后脚就这么大，然后鞋子都买不到了？妈咪真是好眼光。那个衣服好像妈咪那个年代还蛮流行的哦，像姐姐黑然后有肉，没有好不好？不是，我没有说姐姐黑，我说姐姐白，我只是说她有肉。啊，白完妹子，拜拜，上班辛苦了，拜拜。涵涵没肉，我哪有腹黑？我的肉分一点，分涵一点，不行，不能分我一点，我已经变胖了，应该是我分给你们才对。我刚刚在一家台南说什么？嘿，国勋，你是不是故意的 ？Hello， 微尘，国勋，你是不是故意的？你超故意的欸，感觉涵涵手也很大。我的手指很粗欸，因为就是我最近想要买戒指来戴，然后在网络上订戒指，然后我后来量我的戒围，发现我的手其实，因为其实就是骨头很粗啊，然后就结果别人戴在食指，我戴在小指。哎，其实我不太确定啊，因为人家17好像是戴在食指，是17mm， 然后我这边量是16点多，然后我就觉得很傻眼，我手指怎么那么粗？然后我后来跟姐姐比对后发现，真的很粗，就是真的不知道为什么，就是骨头很粗的感觉。骨头很粗，可是也是没办法啦。我真的骨头，我的骨架还蛮大的，我整个骨头很粗，没办法，这是不能改变。然后我跟姐姐的手其实就是量上面，就是我们两个这样子的话，我们的手是一样大的，但是她的手指比较长，我的手掌比较大，所以总结来说，她的手就是很美啊。而且又很白，我就收手，我的那个手跟脸一样大，所以我手很大。Hello， 孝贤，送过一次被无视还敢送吗？我没有无视安娜姐姐，我只是还没看到，好不好？而且为什么那个小公主变得好像很黑的感觉？为什么小公主变很黑？小公主晒黑了吗？还很自拍很可爱，真的、哦。可是我觉得我如果一直发自拍的话会很无聊，就是好像是就是每次都是自拍，然后没什么好看的，就是没有什么特别。就是没有跟景色合照的感觉，偶像本来都放自己的照片，不是，但是就是会放就是全身照或是出去玩的那种照片，可是我就是一直自拍，
你喜欢我的纸牌哦，谢谢爸爸。那记得要放桌布。Hello Kevin 先生 ，Kevin 先生，你今天竟然比威尔森还早来耶！纸牌很可爱。Mina 出去有时候也去免费的景点。哦，不是啊，我的意思是，就是我只要出门的话，就是我如果平日出门的话，就是要花自己的钱。可是出门的话又会吃东西，你们懂吗？出门会吃东西，所以吃东西就要花自己的钱，就是不能用那个爸妈的钱这样子，就要花自己的钱吃东西，都是寄到台湾请人带来。哦，是哦，阿贵。好了，那你赶快回台湾，快点。Mina 好像有学过乔巴 ，Mina 什么学过乔巴 ？Hello 小公主，我现在看到你来了。我换谁的另一个都会不开心。那你就两个都三张就要这样子。Banana 姐姐去看一家了，真的假的 ？Banana 姐姐去看一家了，看爸爸头贴好，我看一下爸爸的头贴。威先生应该在隔壁台哦，那集在开对不对？好吧，那个威先生他没有打算要跟我打招呼哎，我以为威先生还在上班。不过放桌面有点距离，我再跟你讲。为什么？哦，我的没有鼻子了是吗？台湾老婆这样子，放桌面。哦，放桌面有点距离是意思是说要远一点这样子是吗？这个是喜多库玛画的还是你画的？谢谢 Akira 的星之冠。在家就不吃东西，在家会吃，可是就是吃沙拉那些的，就是自己烫那个青菜来吃，然后有时候会配白饭，都是拿家里的东西，所以就不会花到我的钱。可是如果出去外面玩的话，一定会花很多钱啊。而且我都会去甜点店，也会变胖的。我很早就推了吼，我一定在这未来的台湾老婆，对嘛？爸爸这样才对。我是阿拉丁哦，原来小公主是因为是阿拉丁公主才换成黑色，很黑。我还以为小公主晒黑了呢。孝贤来抓人的，为什么孝贤要抓人？啊，还孝贤刷推，真的假的？孝贤要加推了吗？可是孝贤不是本来就有稍微一点点的推吗？还是我觉得你可以再进阶，例如变成手推那类的，是可以的。涵涵不会无视，对，我不会无视。谢谢 banana 姐姐的礼物。Hello 一二三，阿贵，这是公主。公主，全部的公主吗？谢谢傅伟哥的粮草运输，谢谢傅伟哥。刚刚先去跟你老婆姐姐拜码头，谢谢傅伟哥的粮草运输。Hello 益生菌。Hello 切尔东，安娜姐姐在哦，我以为你去看累积了，结果好还有看吗？看什么？我失忆了，我刚刚说看什么啊？我看一下好了，上面要有一段距离，这样才不会挡到城市。那你，谢谢 Akira 的新之冠，只吃草不会饱。还会吃一些饭啦，白熊做的，白熊厉害哦。白熊这怎么做的、啊？看起来很像刻的印章哎。哦，阿贵不是有刻一个猫咪的印章吗？你可以量产，稍微，什么稍微？不是啊，你现在是稍微推，但是我可以，我非常建议，我由衷建议你可以，就是。推多一点，例如手推那种的，我不会介意你变手推。孝贤说他也要被施压，我就算了。爸爸，你是
嗯，你是需要被施压最多的人呢。那个孝贤就还好啊，因为孝贤应该已经首推韩寒了，没错。哎，不，那个孝贤不是有放我的那个照片在桌布上面吗？不是有吗？孝贤，你们那个背带集团的，对啊，是呀，爸爸。反正韩寒也是说我故意生他，我就故意回去了。啊？为什么国需要这样子？大家都知道你是韩寒神推了耶。是说桌布？孝贤说最爱刘赤王勾住男生，真的假的？banana 姐姐是小小兵，好像有点像哎。banana 姐姐是小小兵哦。banana 姐姐，我问你们了，我要做那个指甲，但是我在想我要做灰色的还是要做粉红色的，因为粉红色的话，我的手是还蛮黑的啦。就是我觉得还蛮黑的，我觉得就是不是特别白的那种手，所以我就想说还是我这次要做灰色，因为我如果做粉红色的话就是手会看起来很黑，所以我在想我要到底要做什么颜色。其实蓝色也不错啦，但是我就还在犹豫啊，而且已经快要做指甲，我已经想了一个月，我都还没想好。唉，毕竟是要花钱做的嘛。我磕一个一小时能量彩，好吧，没关系，谢谢阿贵辛苦了，真的是独一无二的嘛，很棒。哈哈，你的，为什么志宏知道？为什么？哦，是不是姐姐讲的？一定是姐姐讲的。我只有一餐吃的泡面，好不好？现在头贴就是你猫咪的印章，是真的印章吗？还是不是？应该不是吧？这是谁啊？先下如何预防恐怖面是谁？是西西吗？西西去姐姐那边，是姐姐刚刚讲的吗？是姐姐刚刚讲先下罗文鱼版恐怖面的吗？不是，其实我那时候会把泡面说成那样。好，我跟你们讲好了，有些人可能没有听过。唉，就是我有一餐，就是我不想要那个，不想要做。然后我就泡了泡面吃，然后通常我吃泡面都会被妈咪骂，然后所以那时候妈咪跟爸爸都在群组问我说，标注我说你午餐吃什么，我就说鲜虾罗文鱼板昆布面，然后我那个妈咪就说那是啥，然后是妈咪还是爸爸说那是啥，然后我就拍了泡面的照片，然后姐姐就说傻眼。不是啊，因为通常吃泡面都会被骂，我想说讲的豪华一点应该就比较还好，就是对那种高级感，其实就是西餐那种食物可能跟一般那种就是可能15块钱的阳春面到高级餐厅会变成什么什么纽西兰肉酱做什么？做日本酱油什么什么一大堆长串的名字，但其实它就是阳春面啊，所以不觉得那个食物叫厉害一点的名字的话，好像会比较好吃吗？对不对？好像咸酥鸡变成罗汉叶佐鸡什么？对，没错，就是那样。还真有创意，不是啊，真的会被骂好不好？因为我如果说我吃泡面，我直接打说我吃泡面的话，我一定会被我妈打，因为她说要吃泡面很不健康哎。
可是所以我就想说，我这次用一个创意一点的方式，就是人总是可以靠着一点点幽默感化解掉一些小小争执跟小尴尬跟小争吵嘛，对不对？对不对？我们有时候要运用一点小智慧。哈哈，谁给你戒指？我要说我没有戴戒指啊，我没有戴戒指，我是之后要自己买戒指。去帮韩专西西回了，好好好，快点快点，校前去。姐姐姐姐姐姐，你的名字怎么变得那么奇葩？这里是谁啊？到底是谁？我认不出来啦。哎，等一下，我刚才好像看到爸爸说快施压我，哎，那是韩的失误，没有创意，谢谢。Hello， 夜雨苍神，黑色、蓝色或黑色，上面再用一些小装饰。黑色会太帅吗？黑色。灰色会跟兔子一样，黑色很 rock， 什么都做，爸爸不行。你说一只手做粉的，一只手做灰的吗？是吗？哎，可是我有在想说，我如果做灰色，会不会看起来像灰指甲？因为我做灰色是想做那种比较浅一点的灰色，不是这么饱和的灰色，就怕看起来像灰指甲。小公主也说都做。粉红，大家都喜欢粉红。国旭傲娇而已，真的啊，国旭傲娇。下雪要手推喊盘了吗？反正喊也是很故意哦，不是，这看过了，跟喊喊口对口啦。什么？我来看一下，你们刚刚发生了什么事情？还真的有创意，我因为真的啦。相信我，你们有时候也可以靠这些小幽默化解尴尬的。台湾收到左云林鲜菜清汤面，这个有，这个有到精髓，马上变成五星级料理。手工一边走，金炖高汤，这真的不是。其实有些西餐也蛮胡烂的，就是那个啊，明明就是好像。就是一般在路边摊都吃得到，可是他换了一个盘子，然后取了一个很长的名字，然后就很贵，可能15块变150，传了照片还不是要被打。看坏脸脸没有？没有，不行，跟你借着惹我，那爸爸你赶快换我的头贴啊！刚刚你姐。还说以为我会留在这看你，哦，那就是西西了吗？姐姐啊，所以西西要待在这了是吗？那就好啦，西西刚刚都跑过去找姐姐，一本正经讲干话，原来是干话丹丹，我不是好不好？只是带给大家一些乐趣而已好吗？香菇奶奶什么？又要姑奶奶了？天哪，你都要去找姐姐吗？普罗旺斯嫩春鸡着地中海出差，橄榄油米兰空运罗勒叶，哇，酒店很适合做那种西餐呢，很适合耶。我刚是不是漏看了什么？那所以阿贵跟爸爸到底在吵什么？我上面没有看到任何你们可以吵架的根据耶。你们不要吵，还是我小洛克。现在两个人，现在爸爸与那个阿贵的战争中又增加了一位勇士，小洛库马先生。韩韩姐姐说你来了，我要生气哦！有一餐还是我买给他吃的，就是什么牛冻啦，然后他也没给我钱哦，但是我买给他吃的，有没有搞错？还是我懒得买东西回家吃？哦，你知道那天早上我去上日文课还是晚上啊？那天早上是早上，我早上去上日文课，他就说：“涵涵，你点一下可以帮我买午餐吗？”我就好啊。然后结果我下课哦，
日文课下课哦，就是12点多，12点半，我就打电话，不是我没有打电话，我传讯息问他说要吃什么，被夹杀，然后他就不回我，然后结果我后来就想说，好吧，那买跟我一样的东西好了，我就吃牛冻，然后我回家之后我发现他在滑手机耶，然后他没有回我讯息，我还帮他买晚午餐，然后他没有回我讯息哦，然后他就这样子躺在床上，我跟姐姐一起睡嘛，他就我们的床是这样子的，然后他就是本来头应该睡在这，脚应该睡在这，他就躺这样哎，他在躺这样哎，就是硬要躺在我的位置上就对，所以他一半是在他的位置，一半在我的位置，然后我就说啊，你为什么不回我讯息？然后他就说我没看到，他说我真的没看到，好，算了，没关系啊。没关系啊，我怎么觉得你化解得更尴尬？我哪有？我这样是巧妙的圆滑的场面呢。这段出去一大堆餐厅老板来查水表了。那我在这边，我在这边代表我个人声明说，我不是要刻意去说。做一个那叫什么，做一个丑化的动作，我只是想说也许可能有些餐厅是这样，并不是代表每个餐厅，就是以上言论不代表本立场的感觉啦。 Hello 小公主，你怎么又进来了？你刚去哪里？谢谢国旭的学习装置。所以你们每次送学习装置的时候，是不是都在嫌我笨啊？呵呵，我的皮还在喊呢。哎，对了，我想问你，喜乐姑妈，你的我是不是讲话鼻音超重？我现在有鼻涕，我跟 Mina 一样。谢谢国旭的星之冠。就是我没有跟你们讲过，上次我们去 KKBOX， 然后要回家的那个路上，回公司的路上，我们就跟 Mina 聊了，然后 Mina 也说她有时候不知道为什么讲一讲就会又那个有鼻涕，然后就讲话很喘，然后她就说对不起，我可以擤个鼻涕吗？我就说我也会这样，我也会这样，现在就是我的头贴，喜欢，那记得换这个头贴哦。吵什么喊的，我的别争了。现在那个加入第四，现在加入第四名勇士九蛋先生。你有说过鼻音的事，就是我们跟那个我跟 Mina 的那个共通点是心之冠被鼻涕啊。刚刚有人送心之冠哦，卫生纸100，不要了，很恶哎，天籁，什么天籁？一直在讲都是他出去买饭最好啦，我跟你们说，我暑假还没有吃过他买的饭啦，没有，真的没有，真的没有，真没有啊！生气哦，我走心了啦，明明就是我买给他吃的欸，超夸张的欸，50收。Hello 小千，下次来对质，快去对面较真。以后同时看不要了，互相伤害。谢谢轩轩的星之冠，谢谢轩轩，来去找栗子一下。我那互相啊，是啦，是互相爆料了，透过直播隔空互呛，现在都不知道在讲哪边雷，我也不知道。姐姐不停爆，她还讲了什么？快点，我要来反驳，为我的清白，挽回我的清白好吗？他真的太夸张了吧！栗子还在讲帮海涵买饭的事情，他哪有帮我买饭啦？明天不是放榜了吗？可是我很早就知道我读什么了，这转播也太慢了。哎，爸爸，你不能去找知怡。谢谢 Karen 的红蜻蜓，谢谢 Karen 的烧鸟串。Hello 二一大叔，嘿，嘿。啊！我看到你的素颜照，哎、欸，阿贵哦，你死定了，阿贵，竟然这样。
来扎我的升学针啊，讨厌。阿贵你太坏了吧，我就说很丑嘞。我其实都给涵涵推的待遇，但是感觉涵涵感受不到，就是可是国勋上次没有买徽章，谢谢小公主，那个那叫什么茉莉，小公主茉莉的那个粉丝团升级到一级。就是你上次没有买我的徽章，我铭记在心。我不是说会记仇的人啦，我只是这件事稍微记得比较比平常的事情比较清楚一点。我绝对不是会记仇的人，我只是想说这件事情有记得比较久一点。谢谢萱萱的枫叶，姐姐还说她都在顾小孩很清楚。等一下这样会不会被你们截起来啊？翻白眼太丑了吧？好，我给你们一张美的白眼。这张可以拿去做表情包。哎，明明小孩都是我在顾的。暑假才一个礼拜，不要这么生气。没有两个礼拜因为我很早就毕业了。愤怒笑死，就真的很愤怒啊！大喊跟栗子吵架，我会喊破喉咙。暑假才开始，我真的很气，好不好？我真的，我发誓，我暑假开始没有吃过他买给我的任何一餐，完全没有，没有吃过。我发誓，我没有吃过。暑假开始我没有吃过他买的任何一餐，反而是他吃了一顿我的牛丼呢。他那边说什么都他买给我的，很夸张呢。姐姐说他还要帮小孩换塑胶碗，然后把面弄碎给他们吃。对啊，这也是我的工作啊，就是我们两个的工作。算了，好像感受不到我哈，国旭好了，你不要难过了。国旭你也知道的嘛。我们韩国的施压制度就是这样啊。其实我能感受得到你们的爱，但是偶尔还是要来点小施压这样子，小施压，小施压，偶尔要来点小施压。榴莲少年耶，这首好，真假的？等一下，找到你吗？找到酒店，谢谢小公主的好多人气卡，谢谢小公主，这样我很有人气耶，谢谢小公主，谢谢茉莉公主，我自己找到的，而且我要吃醋了，不要吃醋啦，爸爸爸爸自己找的，不是我啊，好啦，很丑呢。等一下，爸爸是找的是阿贵那一张吗？如果阿贵那一张很母汤我飞来了。好，希罗库玛，你帮我传达我的那个怒气了吗？施压在韩国是福利，对。那请对国旭多多施压。好的，国旭，你收到了吗？还有感受到我的爱吗？谢谢小公主的星之冠，谢谢小公主。对了，小公主怎么把贴文都删掉？连我的那个叫什么心愿便利贴也没了耶，太难过了吧？结果剩一个结心的哎，好像有感受到我的爱，最近比较少的爱的感觉，最近限动都是追星啊，还有别人呢，可是很少有我哎。韩国的施压制度到底就是越爱越施压的概念，超计较，没有超计较，都被韩认证神推，还要求什么？那韩黑是因为，对了，我黑是因为我也在暗地里保护大家。可是我其实想讲一件事情，就是我的脸其实没有很黑，但是我的看到了吗？看到那个差距了吗？我的脸跟我的手不知道为什么，对啊，我先讲不是底妆的问题，我底妆真的挑跟我的脸的颜色很像，但是就是不知道为什么真的很黑啊，看到了吗？超夸张的，等一下，这样跟我的脸对比好坏哦，跟我的脸对比就有一种很黄的感觉，不知道为什么，还是不要秀出来，还是我以后要去买那个
就是买一堆粉底，然后倒在浴缸里，然后泡进去，然后出来。每次要出门的时候都先泡进去，然后再出来，这样就变得很白了，全身都跟脸一样白了。小诗雅，为什么是小诗雅？ Hello Karen， 你刚才说自己黑，我也很黑啊。我其实还蛮羡慕姐姐，她很白，然后她又没有做什么就可以这么白。她就算晒了一堆太阳也不会变黑耶，她就算晒很多太阳，然后她也是变红，也是不会变黑的。我只要晒可能一秒钟，我就马上变成黑炭了。最近没好好跟着涵涵直播，好吧，没关系，谢谢安娜姐姐啦，谢谢安娜姐姐，谢谢 banana 姐姐啦，我爱 banana 姐姐哦。我都没被施压，是不是认真的很？不是耶，其实施压有两种，好不好？一种是安定，眼睛有点痛。一种是安定推，就是我知道一直以来你的心里都是有我的，好不好？第二种是那个，另一种是喜欢那个啊，另一种，第二种是滴滴推。第一种是安定推，第二种是滴滴推。对于滴滴推就是要，懂吗？就是要施压一下。谢谢小公主茉莉的告白气球，谢谢小公主，好美哦！谢谢小公主。人有化妆，手没化妆，可是手是真的黑，我已经很努力在擦美白乳液了。原来是越爱越施压，对啊。我在想有空去拿生血给你。哦，你要给爸爸我的生血是吗？微妙的反应，可以给我一点喘息空间。话说明天起住台南老家发，爸爸不要吃醋啦，记得我镜头蛮多的，觉得很可爱。可是我还是觉得树也很可怕，我还没找到九蛋那个耶。看一下，可是流年少年是什么概念？是流年少年吗？对啊，等一下，在哪里啊？九蛋在几秒？即使如此，还是很喜欢。爸爸，你自己觉得你是哪种呢？哎，谢谢季风亮的蓝色应援棒。夜风明月是安定还是滴滴？夜风明月好像没有推到很多人，但是就对我好像缺少关注的感觉。谢谢夜风明月的捞金鱼，就是。怎么说呢？夜风，对啊，夜风明月就是也是可能跟安娜姐姐很像吧，就是神推小迪，但是会有关注一些其他的成员呢。但是哦，夜风明月还是有推我的吧，所以所以我想应该是安定吧。安定推，你也要施压我了吗？石油库嘛就举我的板板啦。这其实我不太担心啊，可是石油库嘛如果想被施压的话也可以施压一下。每次看到你举我的板板我都很开心哦，很大张耶。看来我一定是第一种。哦，阿鬼你好意思说，不知道最近都看了多少成员了，还那边说自己是安定。一二都不是，不好意思，我现在嘿。买牛洞饭的全名是吧？最好啦，是我自己的啦，不然就来还我钱啦，奇怪，还没跟他拿钱。哼，看来我是第二种，对，郭旭是第二种。眼睛没事，没事，没事，快关播了。现在20:36，我看到几点了？7:30，8:00，哎，对耶，差不多嘞。今天过得比较快。我以前也是黑桃梅，对我们一样哎，爸爸。那你现在有变白吗？是不是好像没有？太便宜了，
难道要常常吃？不要超过法法，超过法法跟一家吗？对啊，这样好像有一点那个，有点坏。粉底泡浴缸，你会毛细孔堵塞是吗？林一刚才说自己哦，我刚刚看过了。转推了吗？小公主，谢谢小公主，谢谢小公主，我也喜欢小公主哦。哎，我的头发好丑，我也喜欢小公主哦，谢谢小公主。我只是关心其他成员没有推啊，可是你关心的成员好像有点太多了，而且你关心的成员你也太关心了吧，太关心了哦。第二种的血牛不能溜，很计较牛洞钱。对啊，牛洞钱当然要很计较，我牛洞可以自己再吃一餐欸，超傻眼的。我很安定，潘强很安定吗？潘强很少看直播欸。头天欸 Hello 令 H 国啊，我跟你讲不对，现在应该变成立 H 国了，没有 N 的音了，立 H 国。我跟你们说我学日文，所以我现在会了，对，我看得懂了。所以那个立 H 狗好了，是还蛮可爱的这个名字，那就不要改好了，很气。对啊，那就真的没换完头贴了哦。可以，这张可以，大爸这张可以，嘿，还能觉得我是哪种奇洛库玛，好像介于两者间欸。奇洛库玛推的人好像有一点点多，但又没有很多，可是又是一种安定推，就是好像是不会轻易转推的那种。banana 姐姐一样的概念，还是喜欢捧。谢谢安娜姐姐的 kiss 啾啾，谢谢小说的烧鸟串。哎、欸。好，我知道了嘛，你的 P 图真的 P 得很好哎，谢谢 Akira 的 Love You， 谢谢。我要看买牛洞饭的钱，明明是爸爸出的头贴，哎，是我们以前的那个吗？哎，对，是很久以前的那个，之前那个的新闻稿的照片，可是那时候也是素颜的，其实。以前就真的不会化妆啊，我看一下有没有很丑。好了，还好，只是穿搭有点问号哎。啊，我还记得那次是去哪？北海道吗？啊，不是北海道。嗯，我忘记是哪一次去日本的时候。然后那次呢，超夸张的哦。那次我们以为很热，也不是很热，就是不会很冷，所以都带短袖。然后我带短袖跟短裙，还有一件长裤吧。然后那时候我们问，就是我跟姐姐问妈咪说，那个会很冷吗？这次去日本会很冷吗？妈咪说不会啊，应该不会很冷吧。然后所以我跟姐姐都带短袖跟短裤，有几件长裤啦，一件长裤。然后后来去日本，哇，超冷的，超冷，冷到爆炸。然后你们知道吗？妈咪她带长袖哦，妈咪她自己带长袖哦。然后我们都带短袖跟短裤哦，所以我那时候身上的那一件衣服是妈咪的，里面那一件衣服，然后外套，我跟姐姐外套都是在日本的 Uniqlo 买的，就是临时买的这样子，真的很冷，好不好？然后那时候还有一天有点飘雨，然后就真的冷爆了，然后妈咪就自己带长袖，我那时候整个傻眼，我那时候就说妈咪，你不是跟我们说很热吗？你还自己带长袖。唉，就我跟姐姐被骗了这样子，妈咪坏坏，但妈咪很坏哎，不会冷，而且我跟你们说，妈咪其实是非常非常怕热嘛，也没有到就是不怕冷但怕热的那种，就是我妈是不怕冷，好像也没有很怕热，反正就是不怕冷的那里，然后就是后来觉得她穿戴长袖哎。哎，不是北海道，不是北海道，我错了，不是北海道，不是北海道。什么？潘总说什么？穆婷说什么？等一下，穿搭有点问号，就真的那时候穿得很丑哎，穿得很巴巴。
那时候穿得很丑啊，就一点美感都没有。你姐抱怨她，你抢占她的位置，是她直播要排跟我撞时间的，我有什么办法？那个谁，我看一下哦，那哦嘞，那哦嘞是什么？等一下，我跟你们说，我现在只学五十音，有一些日文的单字我还是不知道，好不好？不要不要切输入法，我看不懂。阿贵哑口无言了吼。完整版的话，哦，好专业，我先截图下来。我等一下慢慢看，好不好，阿贵 ？Hello， 双眼，谢谢安娜姐姐的烧鸟串，太关心。我也帮你买了很多一加一啊，还钱啊，傻眼。哎，我也有出，好不好？那是上早上的。哎，是叨叨姐吗 ？Hello， 叨叨姐你好，叨叨姐，我快关播喽。Hello， 萱萱 ，Uniqlo 是大家的好朋友，可女儿是日常。妈咪坏坏，妈咪很坏，我念第二遍了。那我是要在店里坐整天哦。Hello Jack， 坐到一点，这几天除了礼拜四，好像都上到一点。那爸爸就可以一直看我的直播啦。训练你的读五十音能力，就是有点点的，我还不太熟。然后那个叫什么的片假名真的很烦耶，片假名每个都长得有够像的啊，它有那个点号点的，还有点点，就是哦，都长得很像，我真的背到快起笑了。我还可以不要读我们聊天内容，不行，因为我会很轻易的就读出来，好不好？没关系，这样才有美腿可以看。可是那是穿长裤哎，那个等一下我看一下哦，那个韩卡哇伊哦，可以，谢谢潘奖。谢谢潘奖哦。等一下，我发现喜洛库玛刚刚是那个，这叫什么？井字号妈咪赞赞，井字号安内姆堂，点点跟圈圈的不熟，就是他不太熟。我点点跟圈圈看到都还要想很久。礼拜四不能看哈。好了，也是啦。哈，这样好多人都不在哦。拜拜，厉害吧？这是掌声的意思，对不对？点和点跟点点好难理解，就是那个啊，那个我用我的镜子写给你们看，这是我的镜子，然后就是这个啊，这个然后点这个平假名片假名，就是这样子点，然后再点上去那个啊，还有点点点上去那个，天哪，太难了，真的很难耶，憨憨。这是什么？等一下，我忘记了。这是什么？那是什么？它如果有勾起哦，它如果有勾起来的话，是不是念母？是吗？看不懂哎，瞬间难度提升。哎，等一下，我突然发现很多行哎，看一下阿贵的憨憨卡可爱，哎，我懂了，很可怕吗？阿贵，你说什么？你在说？我现在是看得懂的哦，我现在是看得懂的，好不好？你是不是说我很可怕？可爱。憨憨啊，喜要哭吧，就说我不会看，我不会看那个片假名了。憨憨什么？那个是什么？很像酒的那个是什么？然后 Kia 什么？看不懂，好想哭哦。就是这个，对，哎，现在有两个，哎。
修库玛，你打的那两个差在哪？不是吧？我平常看的也没有这么像哦哦，一个是撇下，一个是撇上去，对不对？要怎么认？对啦，念妹，哦妹，好像是不是看不懂我的？对啦，看不懂，但是打错字，该打方言。太欺负他了，对啊，憨憨嘎，哦，是最喜欢憨憨吗？萱萱，看不太懂，我打憨憨问，哎，真假的？爸爸竟然真的已经接受了是吗？一个是。说，我刚讲什么啊？哦，嘿，我一开始还不太懂，说为什么明明那个平假名跟片假名念一样，可是要用片假名。可是我后来看了一堆从英文翻成日文的，我才知道哦，原来是这样。可是我有一个疑问啊，为什么？不能，就算是用那个英文直接翻成日文好了，那为什么不能用平假名？一定要发明出一个片假名，这么麻烦，很难背哎。那我继续不猜，哎，不行啦，爸爸，那你记得要换我的那个，我的桌布哦。憨憨，瓦达西是吗？还是不是？看不懂，喷脚看不懂。我才不吃醋嘞，爸爸，我才要吃醋吧？你都放 Mina 的嘞，片假名好像就是用来拼外来语专用。对啊，我知道是用来拼外来语，但是为什么一定要用那个外来语？就是明明，因为日本人英文不好，比较能分外来语。那为什么硬要分外来语？不是会念就好了吗？就我的嫁我的老婆哦，是哦，你吃醋你都，嘿，是爸爸我才吃醋吧？你都只放 Mina， 叫西西回来啦，我要面榜了，臭西西，都跑去找姐姐啊，我面榜喽，今天的第一名是夜风明月，谢谢夜风明月，谢谢。谢谢你的阿玛很可爱。第二名是小公主茉莉，谢谢小公主茉莉。茉莉，今天我以为是晒黑了的茉莉公主。第三名是安娜姐姐，谢谢 banana 姐姐，谢谢安娜姐姐。第四名是萱萱，谢谢萱萱，谢谢萱萱。第五名是应该是在姐姐台的 Eddie， 谢谢 Eddie。 等一下，我看到萱萱跟 Eddie 的那个大头照都姐姐呢。萱萱萱萱，你不是比较推我吗？你怎么可以放姐姐呢？第六名是 Abby Fly， 谢谢 Abby Fly。第七名是 Akira， 谢谢 Akira。 第八名是韩粉 Jack， 谢谢 Jack。 第九名是傅伟哥，谢谢傅伟，谢谢傅伟哥，傅伟哥。第十名是变成新鲜柠檬，谢谢变成新鲜柠檬，谢谢。第十一名是渣男爸爸 Mina 的爸爸，谢谢爸爸，被改爸爸了。第十二名是木子涵涵，谢谢木子涵涵。第十三名是楼君，谢谢楼君。第十四名是龙骑士，谢谢龙骑士。第十五名是草莓酱，谢谢草莓酱，谢谢大家，谢谢。哎，安娜姐姐没听到排名，
为什么？我再也再念一次。第二名是安娜姐姐，谢谢安娜姐姐，本娜娜姐姐，谢谢。这样 有听到吗？有吗？你看，你看，我们会打酷，可是也可以酷啊，可以酷吗？哎，西西回来了耶！阿贵，我们旁边酷，哎，不要啦，去给狗狗放放啊！真的、哦，所以你也没有看姐姐的直播是吗？因为有些英文又会以合适英语的形式出现。每次看韩寒的直播都遇到手机没电，哦，爸爸不充电啊！谢谢潘奖的贵族玫瑰。Hello， 安娜姐姐刚刚去哪了？去找累积吗？臭爸爸，谢谢爸爸分享。刚刚都在，哎，真的假的？西西刚刚都在，太感动了！西西竟然在耶！好了，西西西西，我错怪你了，对不起。我家有很温柔吗？随便跳。我都在我家客厅看我家，哎，真的假的？你有没有跟他介绍这是你们未来的媳妇？我就说了，我回基隆晚上看直播都会被打。好了，西西，对不起嘛。安娜刚刚在一家台 ，Really？ 安娜姐姐刚去一家台了。哎，第三名才是班娜娜姐姐吗？对了，第三名是。安娜姐姐，班娜娜姐姐，谢谢安娜姐姐，谢谢安娜姐姐，谢谢安娜姐姐，尴尬了。哦，潘奖吗？看一下潘奖，潘奖。哦，得到了，得到了。第十名是潘奖，谢谢潘奖。谢谢，对安娜姐姐开心，翻白眼，对不起啦，不小心那个记错了，今天差好几次了，弟弟有女友，哈，弟弟有女友，来不及了，对啊，我一直都很温柔，好不好？未来媳妇，我弟说可以。刚刚原本想问说，我是你的一还是二？七七是有爱的呛爆，七七是有爱的施压啦，七七都不是，七七是第三种，是有爱的呛人，到处当人家。Hello， 刀刀姐。一家看到安娜姐姐都会唱生日快乐歌，不知道为什么，所以安娜姐姐就被生日快乐歌吸引走了，是吗？好锻炼好多次，结果弟弟被刘刺王勾到。哦，我懂了，我以为是说我弟耶，吓死我了。我想说他才几岁而已。嘻嘻干嘛？啊，我没有说，我没有说小公主有女友啊。我妈妈有问我说是不是我喜欢的那位，你要说这是我最喜欢的那位，最推的那位。韩寒对我的施压法是哪种？第二种吧，你又不是安定的。潘江不客气，那我是不是要帮安娜姐姐唱生日快乐歌，她才会比较喜欢我呢？但我刚才想说弟弟有女朋友，他才几岁而已，吓死我了。韩可以先跟我说生日快乐吗？叶枫明月生日快乐，那我帮你唱生日快乐歌好了。可是，哎，我怎么跟云爵比赛了呢？我都快播完了。好了，没关系。那个，我们来帮叶枫明月唱生日快乐歌吧。还是要唱嘿嘿版的？你要嘿嘿版的吗？我大概有学好了。你弟有女朋友，怎么会是我先知道？我以为是姐姐讲的，吓死我了。我弟弟也比韩寒大很多。
你们姐妹都很奇怪，不能对我偷偷来去啊，就真的啊。哦 ，Eddie 是偷偷来的吗 ？Hello， Abby 回来。那个夜风明月，你要哪一种版本的？黑黑版的我有在，是有一点点啦。谢谢汉汉的 Love You， 谢谢。你好，对决不决？没关系，我们就当佛系的佛系内战。内斗，我家人也都知道小迪是谁。那你家人知道韩寒是谁吗？所以要哪一种？我跟我妈说这是你未来剧，她说什么？嘿嘿版，正常版。好好好，来，一二三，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耶、yeah! ！祝夜风明月生日快乐，耶、yeah! ！没有，我乱说的，还好没对到姐姐，对到姐姐就太残忍了呗。对到姐姐的话，已经9:01了，所以夜风明月是10号生日是吗？Hello， 西西，我之后在家看直播，他们应该就知道我是谁。那赶快多看一点，还好没对到姐姐。哇，云爵已经1200了是吗？好了，没关系，我也要关了。谢谢大家，听西班牙语。对不起，小公主，我不会西班牙语版。如果你下次生日你想听的话，我可以考虑练习一下这样子。好像在播我的神曲。哦，我知道，依依哇，是吗？依依哇 ，maybe。好了，我知道这个喜乐库玛，我有记得你之前有说过，因为你不是，而且不经过女友介绍老婆，不会好不好？小公主生日是不是？小公主生日什么时候啊？12月 ，OK 啊，12月好久、哦，没关系的，我可以有充足时间准备。Iwake，Maybe， 好，接起来了，大家拜拜，谢谢大家看我的直播哦，礼拜四有直播要来找我哦，谢谢，拜拜大家，憨憨拜拜，胖娘拜拜。小公主拜拜，木婷拜拜，阿贵拜拜，希乐库玛拜拜，7月17日拜拜 ，AB 呼啦伊拜拜，九蛋拜拜，还有高桥车，我要关喽。礼拜四能看我讲好啦，拜拜，大家拜拜，我拜不完了，来看一下哦。怀怀拜拜 ，Jeff 拜拜。恒拜拜，豆豆姐拜拜 ，Kim 先生拜拜 ，Kim 先生要挂听了。哎，结果我也是还没，我也是还没跟我打招呼哎，讨厌，真是的，我都开在他下班时间后，我特别为他调整的。好了，没有了，就大家都下班那个时间嘛。好了，拜拜 ，Akira 拜拜，潘长拜拜。大家拜拜！看完最后一轮的留言，应该没有了吧？哦，有哎 ，Hello 又音要关喽，拜拜！潘奖还在耶，好了，大家拜拜哦。跟威尔森讲，他今天没有来，我很生气哦，拜拜。